我是黄思慧，我是越南太平人，我是从2010年第一次来到中国。我是觉得我们两个有个缘分吧，第一次打个电话是2005年的春节，然后第一次见面是2007年的春节。05年的时候吧，然后我就代表国家汉办去越南当老师，就教中文嘛。他的舅舅，也就是我的学生，所以是通过他舅舅认识的。刚刚开始的回到南宁这边呢，我老公就开一家翻译公司，我是帮助他处理一些资料，翻译一些资料。我们现在正在做那个“一带一路”的文化传播一些书籍，翻译成印尼语啊、马来语啊、柬埔寨语啊、泰语。我们家2个孩子都在中国南宁这边上学的。爸爸呢是陪他们那个学汉字，我呢就是陪他们俩学越南语。今年是第1年，我们是全家都在南宁这边过年的。基本上呢，春节过年的那些东西都是我自己准备的，买那个橘子酥回来摆摆。然后买花，因为越南女生嘛，现在的我们年轻人很喜欢那个家里感觉进来都要漂漂亮亮的一个。然后呢，我们也做粽子，也弄粽子，然后做春卷。春卷的话呢是孩子特别喜欢吃的，所以平时在这边有空的时候，我也是做一下春卷给孩子们吃。但中国这边呢，我也会了一些做包饺子啊，或者呢做面汤啊。他家是山西嘛，也就是做面嘛。我们家是这样的，菜是中国的菜，佐料是越南佐料。是，越南跟中国那个文化也比较相似嘛，所以区别不是很大。我们就希望这个疫情过去了。然后呢，咱大家都身体健康，全家开开心心的，过了有个开心的1年，健康的1年。